Someone just used your password to try to sign into your Google account. 2016年，希拉里竞选团队主席 John Podesta 曾误点了一封伪装成 Google 的钓鱼邮件，并被诱导交出了账户与密码，致使大量包含敏感政治信息的邮件被黑客截获，并被 WikiLeaks 公开，酿成一场政治灾难。而在邮件越来越多的今天，这个问题并没有得到解决。根据这份 FBI 网络犯罪报告，仅2019年就有钓鱼邮件相关在案114702起，而考虑到日均2465亿的收发量以及年均 5% 的增幅，你收到钓鱼邮件可能只会有增无减。钓鱼邮件的发送原理与普通邮件并没有什么不同，都是依靠简单邮件传输协议 SMTP 服务器将邮件整理发送，通过域名服务商 DNS 匹配到具体收件地址，再让邮件传输代理 MTA 接力，最终将邮件发送给收件人，但不一定到得了收件箱。垃圾邮件过滤器会将信件标题、发件人姓名、发件人 email 等信息与过往数据比对，计算出同为垃圾邮件的可能性，而这种统计识别垃圾邮件的方法可以追溯到经典的贝叶斯分类。当收到包含特征关键词的邮件时，首先在数据库找到过往在收到垃圾邮件情况下报告特征词的概率相乘，再结合垃圾邮件原本占总邮件的比例比上特征词出现概率，最后得出这封邮件是垃圾邮件的几率，并同理算出不是垃圾邮件的几率。而由于特征词出现本身的概率在两个式子中并没有区别，我们其实只需要比较它们的前半部分，然后根据二者概率大小决定去留。统计学的方法固然好用，但在进入归纳之前，邮件商通常会使用策略框架 SPF、 密钥识别 DKIM 以及一致性协议 DMARC 对邮件来源层层把关，以降低筛选的运作压力。一封电邮会由邮件头和邮件正文组成，邮件头又会涵盖发件人地址和发件人名，但其实还有一个发件地址并不能直接看到，却是投递时真正使用的地址。这就好比信笺地址和信封地址的关系，收件人通常看到的地址来自信笺，只有信封上的地址才是邮递员的唯一参考。SPF 就是检查发件人 IP 是否与信封地址旗下的 SPF 记录符合，以判断是否放行。但在转发的邮件时，之后的收件人只会以前一个发件人的 IP 作为检验标准，容易造成误判。这时就需要 DKIM 来帮助锁定。DKIM 会为发送的邮件注一个这样一个签名并进行加密，其中 D 是发件人域名， B 是签名主体， A 是算法，BH 是哈希值，也是密钥加密的核心。收件方通过备注的 DNS 信息找到这样一个公钥，用以解密邮件，以确认内容前后一致。从此，无论你的邮件被转发多少次，都不会因为前任看起来像垃圾而被当成垃圾。但问题是，不论是 SPF 还是 DKIM 都只会根据信封地址进行验证，以致信笺地址其实可以随意涂鸦，让你检查发件人域名的验证方法形同虚设。于是 DMARC 协议补充了这个空缺，单独将信封地址与信笺地址进行校对，其中严格校对模式需要两个域名完全一致，而宽松校对只在乎一级域名。但无论哪种模式，只要 DMARC 校对成功，都会根据反馈结果决定邮件去向何方。截至2017年，仅有 8% 的世界500强品牌配置了 DMARC 协议。于是，只有你审视来自这些品牌的邮件时，检查域名才显得有意义。